欢迎继续收听《雾恋巅峰》第4190集《自由猎杀》。见杨开出关，冯英立刻召集晨曦小队的成员召开战后会议。30多人齐聚一堂，就上次执行任务时遇到的一些问题探讨一番。不比其他小队成员之间相处日久，彼此配合默契，晨曦算是崭新的小队，成员之间的配合还有待磨合，大战之后总结一番是有很大好处的。大家倒也热情洋溢，纷纷踊跃发言，一个个平日里被忽略的问题很快暴露在众人的眼前，让大家记在心中，待到下次再出现类似的问题，就会有完美的解决方案。而当这些问题再不会出现的时候，晨曦小队的配合便会更上一层楼。战后会议没花多少时间，一个时辰后便宣告结束。杨开再次前往茶壶坐镇之地，既然来了，那自然是要发挥出晨曦的作用的，总不能待在基地这边看风景。虚空中也没什么风景可看的。得了许准，杨开迈步走进营帐，开口道：查总镇，晨曦休养完毕，这边还有没有什么任务？茶虎瞧了他一眼，说道：这么快就休养好了？杨开笑了笑道：上次也没遭遇什么损失。哎呀，你可别太勉强自己。查总镇放心，弟子身为晨曦队长，自会量力而行。茶虎这才颔首道：既如此，那我就不阻拦你了，这边任务是有的，不过看你自己喜欢哪一种。杨开有些意外道：还能自己挑选吗？茶虎轻笑道：啊，我这边的任务分3种，一种是寻找开采资源，这样相对来说是最安全的，纵然偶尔会遇到墨族，几率也不是太大，所以一般情况下不需要与墨族争斗。见杨开无动于衷，茶虎接着说道：第二种便是分配给你一片防区，你的队伍只需要在这一片防区中活动，保护好那些开采寻找资源的族人，若与墨族杀无赦。杨开这才点点头，第一种无疑是不适合晨曦小队的，晨曦拥有别的小队没有的实力和资本，自然不可能跑去开采资源。第二种倒是有些合他的心意，不过还是有些不尽人意，当即开口问道：有第三种吗？茶壶点点头：第三种便是自由猎杀，整个资源产区覆盖之地都是你晨曦小队的巡视范围，哪里有墨族你们便要杀向哪里，没有墨族的时候你们得主动寻找，若有其他队伍求援，你们若在附近也得尽快施援。杨开果断道：那就自由猎杀吧。比起第二种任务，自由猎杀的自由度无疑高许多，不会被困在某一片防区中，但如此一来，与墨族交锋的几率也会大大提升，这才是杨开和晨曦渴望的任务。茶壶一副早知如此的表情，取出一枚水晶球般的东西递给杨开：带上这个。这是什么？杨开不解问道。一种特别炼制的传讯之物，每一只小队都有，若遇险情，借助此物可传递讯息，也可以接收到其他小队的球员信息，以此物来辨别方位距离。杨开眉头微扬，这倒是个好东西。自由猎杀没有什么限制，但也很危险，这一片资源产区中如今还有御主级别的墨族活动，虽说我人族这边也有8品总镇牵制着他们，但谁也不敢保证你们会不会单独碰上。若遇御主，记住保全自身为上，切不可鲁莽行事。茶虎叮嘱道：弟子记下。去吧。茶虎挥挥手，杨开这才告辞。
少卿回到营地中，杨开将自己接到的自由猎杀的任务说了一下，又将那水晶球一般的传讯之物交给冯英，看向众人。没什么问题的话，咱们这就出发了。众人自无异议。少卿基地之中破晓升空，朝一个方向急速掠去。待到进入空旷虚空之后，冯英忽然手中法诀变换，紧接着一道若有若无的力量波动荡过整个破晓。这一瞬间，杨开感觉破晓似有什么变化，但仔细望去好像又没有变化。不解之下神念查探，这才看清本质。破晓表面竟有一层变幻莫测的力量包裹着，而这一层变幻莫测的力量赫然是一种幻阵所致。这是什么？杨开讶然问道。他可从不知破晓上居然还布置了幻阵。不过破晓的改造是经由冯英之手，虽然花费了他大量的战功，但他对破晓的性能还真的不是很了解。冯英解释道。破晓是特别打造的行宫秘宝，与一般的对席秘宝有明显不同，所以它一旦出现在墨族的视野中，很容易就引起重视。在当初改造的时候，我就让人布置了幻阵，以作伪装。如此一来，500里之内，领主级别之下的墨族是看不穿破晓的伪装的，咱们就可以打他别人一个出其不意，否则，敌人远远看到破晓便逃走了，也是麻烦。杨开恍然大悟，啊，还是师叔想的周到。如今破晓和晨曦在这里名声不显，但可以想象，待到日后战果剑锋之后，墨族那边对晨曦和破晓肯定也会有所了解，到时候以破晓这特殊的体量，敌人远远看到便能认出来了，若觉不敌，肯定会第一时间逃走。而经由幻阵这么一伪装，远远看来，破晓号战舰与一般的对级行宫秘宝就没有什么区别，很容易钓到大鱼。事实也确实如此，在破晓战舰离开基地的一日之后，正在虚空中飞掠之时，忽从侧面杀出一大批墨族来。这些墨族借助着此地处处可见的乾坤碎片的遮掩，骤然现身，便是破晓战舰也毫无防备。而那众多墨族汇聚一处，化作一团墨潮，如海啸一般滚滚而来。墨潮浓郁，让人根本判断不清敌人的数量和实力。等闲小队遇到这种情况，必定要暂且撤退，以作观望，再有打算。然而这些墨族碰到的是晨曦。骤见来敌，晨曦众人顿时振奋不已，无需杨开和冯英下令，那操控秘宝的成员便已预示着破晓朝那墨潮冲杀过去。这反常的举动明显让来袭的墨族们为之愕然，气势如虹的墨潮也为之一滞。这一瞬间的功夫，彼此已经迅速拉近。攻击法阵嗡鸣之时，幻阵不攻自破，破晓战舰狰狞的面目呈现在墨族的视野之中。骤见变故，众多墨族都大吃一惊。破晓战舰上的攻击法阵已经在绽放威能，一道道狂暴恐怖的攻击直直地轰进墨潮之中。霎时间，来袭墨族死伤一片，还活着的墨族见势不妙，纷纷后退。这一支人族小队的行宫秘宝与他们的认知有些不同，虽然只是一轮集火，但所展现出来的威能委实有些恐怖，绝对不是他们能够抵挡的。死去的墨族大多都是实力不高的下位墨族和上位墨族，这样的墨族在每一场大战中基本上都是属于炮灰性质的存在，一般情况下他们没有能力杀死任何一个人族武者，但用来消耗人族武者的力量是最好不过的，而且他们死后也会留下浓郁的墨之力，一旦积攒到一定程度就会化作墨云。而人族一直对墨云敬而远之，墨族在墨云之中却是如鱼得水，借助墨云这种东西，墨族很多时候都可以扭转乾坤。对墨族这个群体来说，
炮灰性质的下位墨族，无论死多少，他们都不会心疼。只要墨朝犹在，资源充足，下位墨族随便都可以孕育出来。所以不管是攻伐人族的关隘，还是如今争夺这资源产区，每一支墨族队伍中都有大量的下位墨族，死亡是他们最好也是唯一的归宿。破晓战舰的一轮集火，让这一支墨族队伍的下位墨族几乎死伤殆尽，还活下来的无疑都是精锐，其中有领主，也有实力稍强的上位墨族。他们往后遁入墨云之中，却没有立刻逃走，准备见机行事。便在这时，一道人影如狂风般的冲进了墨云内，所过之处一阵凄厉惨叫，一个个墨族被砍瓜切菜一般倒在血泊之中，墨云更加浓郁了。隐藏在墨云中的一位领主心头直跳，在他的感知中，这一片墨云内确实闯进来一个人族强者，按人族那边的划分应该是七品，与他领主的品阶对应，但那人族的杀伐之力却让他心惊胆战。自己身边同伴的气息一个个不断凋零，速度快得不可思议，虽然那些都不是领主，但这种杀敌速度也未免太恐怖了。他潜藏在墨云之中一动不动，心中恼火万分。以往对人族来说，墨云是绝对的禁地，没有哪个人族会冲进墨云里来杀敌，但上一次攻击人族关隘的时候，墨族这边就发现了。以往对人族来说是禁地一般的墨云，竟完全失去了威慑力。那些人族许多人都跟打了鸡血似的，经常追杀进墨云之中，宁愿受到墨之力的侵染，也要杀死强敌。而且上一次大战之后，有一件事也让墨族高层极为在意，那就是似乎从某一段时间开始，墨族这边再没有转化过任何一个墨图，许多墨族亲眼看到有人族被墨之力侵染。换作以前，这样的侵染足以转化，但结果偏偏不尽人意。欲知后事如何，欢迎继续收听《武炼巅峰》第4191集。